你看这一套是空调的分箱系统，然后这里个电机是控制这个分箱方向的电机。是正常情况下，我们按这里，它这个电机这里要工作，这个门要打开。但是现在你看我按这里都没有反应了，只能通过手动的方式来打开。所以现在我们要把这个控制电机给拆出来更换掉，但是我们首先要把这个仪表台的骨架给拆掉。你看这里是个鼓风机，这里转动，然后这里是空调滤芯，这是过滤的。这一个就是分向控制电机，你看它这里有齿轮，然后固定在这里。当它转动的时候，这里就会推动这个门来控制这个分向的上下前后。但是它现在已经坏掉了，已经推不了了。你看我们现在已经通电了，然后按这个分向调节，它这里不转动里面，但是这里面有震动的感觉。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已经买了个新的过来了，然后我们装上去看一下效果怎么样。现在插上新的了，你看，看到没有，就可以转动。然后我们再装上去，再来试一下，看一下这个门能不能够自由的控制打开与关闭。已经装好了，你看我按对前面吹，看这个门这里，它就打开了。然后对下面吹，它在调节，看到没有？然后对前面和下面，然后对下面和玻璃，你看都能够正常工作了。现在我们全部装好了，然后我们启动车子开空调，试一下分向有没有问题。现在我们开风，这是吹前面，看到没有？好大的风。然后吹下面，看到没有？下面也有风了。然后再吹玻璃，吹玻璃之后，你看，看到没有？也有风。所以我们只花几十块钱就把这个问题解决了。如果大家以后遇到像这种调节分向不受控制，我们就直接更换这个分向电机，千万不要乱修，不要去多花冤枉钱。